大家好，我是烧烤妹儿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年年有余。今天我就把这十八斤的鲤鱼烤来吃。切好的小葱、生姜、洋葱、料酒、盐巴，哎呦，不要讲你要得要得，这条鱼好巴适哦，好香哦，哎呀，好满意，哎呀，好大一坨，这一坨，这不是烫货吗？不喊我呢，坐慢，哎，坐慢坐慢，龙嬷嬷正当合适哈，要得，来整整整整，大家来整，走吧。你玩的嘛很民俗的呢？哎，容嬷嬷，你搞玩家嘛？我都是上次是潘家那个。你玩的不落脚了，潘家吃啊，明天轮到我那去走啊！哎，容嬷嬷，下次我给你多拿几把来嘛，快吃鱼吃鱼！哎呀，快吃鱼！哎，去吃了，走！快吃快吃，这鱼好吃。哎，安逸安逸，巴适！烧烤妹儿这条鱼最巴适了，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鱼。好多啊！来，我走一个啊！要得玩，大家一起走一个。来，走一个，新年快乐！